叫小郑，来自邢姓；女孩子呢叫小霞，今年32岁，来自重庆。来，有请两位。小郑啊，不是重庆人吧？香港人吧？这是给自己做了个保护是吧？为什么？不是什么好事我觉得。啊，行，我核对几个信息可以吗？你终于来了。你知道我找你多久吗？你知道我在全世界都在找你吗？你先别训他呢啊！我问几个问题行吗？行。你跟我说，你是在他的父母床前尽孝，直到把二老送走，我记得对吗？记得是没错，我当时只是想逼他出来。你父母现在健在吗？健在。那你干嘛跟我们说你把2位老人送走了，他跑了呢？因为我联系不上他，他不接我电话。你联系不上他，你就公然在电视屏幕上就说这个男人。我不这样，他不出来呀，我见不着他。那你有没有伺候他父母呢？伺候过啊。不是你在现场跟我说的，伺候了这个1年多，那个小2年，老人们都走了，我的未婚夫不见了。是我伺候过他父母，他父母确实是生病了，我伺候过。那现在他们二老他确实也是不见了。不见，我找不着他，我联系不上他，我不知道上哪儿去了。我现在问你的是他二老健不健在？现在。那我要是他，我有必要接你电话吗？你别，你们俩这样，先说怎么认识的？我们很多年前就认识。多少年前？10几年前吗？我们是校友，上完高中我就走了，到广州去打工去了。哦，你去广州了？对，然后在广东那边安了家。后来06年的时候，我老公在外面有外遇，然后我一气之下我就回重庆了。他那时开出租车，我从飞机场出来，正好坐了他出租车。啊，就觉得因为我们是一起在学校里面也见过嘛，就觉得很面熟，互相就留了个电话，留了个 QQ 号。然后我回重庆这段时间就一直跟他联系。那是什么时候的事儿啊？去年的事。那我再问你一个问题啊，你跟你老公离婚了吗？回来的时候没离。现在离了吗？现在离了。什么时候离的？是去年的时候才离的。你们俩见面之前还是见面之后？见面之后。因为我是想躲避，我是想拖着我以前的前夫，我不想跟他离。那为什么离了呢？因为见到他了。对，因为遇到他了，觉得他对我挺好的，挺关心我的，慢慢的建立了男女之间的这种关系。然后后来他父母就生病了嘛。我妈身体好得很。我没有说他死，我只是说他生病了，好不好？你在电视上面说他死了。我当时不这样说，你能出来吗？你能见我吗？谁让你不接我电话来着？有必要吗？我今天到这儿来，就是把话说清楚。这个女的说的全是假话。11年遇见她，她就照顾了我老爸几个月。说我老爸死，是你说的吗？看着我，是你说的吗？我没照顾你父母吗？你就像个神经病。你才神经病啊！我没照顾你父母吗？你父亲生病的时候我没照顾他吗？你知道照顾病人的那个有多大的责任和重担吗？他在床上动也不能动，我还得去给他擦身子。什么病他不能动啊？糖尿病、高血压。糖尿病、高血压都是慢性病。对，没什么事。老人很难受的。什么瞎说？你可以问啊，你爸生病的时候是不是啊？本来年纪就大了，然后一个生过病，肯定就不愿意动。那洗身子啊、抹身子，肯定是我的事儿。不是，他是不愿意动还是不能动？不愿意动。听我说行吗？行，听我说的事实，大家他刚到重庆。你能把你的眼镜摘了吗？眼睛是心灵的窗户，您把窗户关上了，我真不知道你们俩谁说的是真话。把眼镜摘了吧，你又不是见不得人。摘呗，怕什么？行，哎，这好好说话多好。我先把他那版事实听完，再问你啊。2011年你因为跟你的前夫发生了矛盾，你前夫出轨了，所以你到了重庆，在出租车上偶遇了你以前的同学，于是你就跟你前夫离婚了。按照你的描述，他的父亲有高血压和糖尿病，于是你对他父亲进行了照顾，是这意思吧？对。那他什么时候离开你的呢？上个月。走了。联系不上他了。正好我们活动，你就去了。说他全家
差不多都那个了哈。行，因为我然后实在是没办法，我想不出别的办法了。也就是说，在这个期间，你们俩一直是同居的是吧？嗯，对。你们算是恋人关系？没有，对，恋人关系。好朋友。什么好朋友啊？我们俩都住在一起了，还好朋友？你这人怎么这样啊？一个房子2间屋，各住各的，住在一起。你少来你编吧你啊！谁在编？就你在编。行，一个房子2间屋啊，这个还不好证明。反正你父母都很健康，这是可以证明的，是吧？现在好多了啊，在恢复中。就是健在。现在。你们就是普通朋友是吧？普通朋友。那我现在问你几个问题吧。你现在有女朋友吗？没有。你为什么离开她呢？你为什么不接她的电话呢？你为什么玩消失呢？性格不合。不是，你又没跟她谈朋友，你管她性格合不合呢？我本来是想跟她好好处一下。处过吗？本来有这个打算啊，但是我无意中听她打电话，知道她还没有离婚，就没这意思。什么叫无意中听见我打电话呀？我明明认识你的时候，在出租上跟你见面的时候，我就在跟你谈我的感情问题，就是因为在谈我的感情问题，所以我们2个才能聊到一块儿。怎么能成？现在不是你现在离婚没离婚呢？离了。会不会撒谎？怎么现在成了我？你会不会撒谎？你第一次见我在出租车上给我讲感情问题。废话。你跟我多熟啊？你跟我很熟吗？你问了我为什么到这里？我跟你说了，我是因为在感情上出了问题，我老公出轨了，所以我才回到重庆。我神经病！你怎么能这样啊你？你怎么？我无缘无故问你感情问题了啊你？我们以前不是很熟啊！我们以前不是很熟，就是同学，不，一个学校的，我比他大2级，应该这样说。那他这10几年回来还能见到你，你们俩也算是有缘分呢。他当时回来，出租车上跟我说要出去垫房子啊什么的，都很困难。正好我父亲发病了，我又没有时间照顾我的父亲，对不对？我就说你干脆到我家里去，房子不用租了，就帮我照顾一下我的父亲。每个月我父亲的药费、那个生活费，我准时打给他，全让他安排。等于你是请他去你们家做保姆了？那你给人保姆的工资吗？我1个月给他3000块钱。你给的那钱是你给你父亲治病的，还有你父亲母亲的生活费，那你们包括我的钱吗？我只是跟着我住在一起。你给过我钱吗你？我们那钱虽然很少，但是还够，说实话。不是，你给没给吧？3000块钱给没给？3000块钱给了。那是给的是他父母的，不是给我的。这么多吗？他们用得了这么多吗？为什么用不了这么多？都说你父亲生病了，住院了，我每天跑上跑下到医院去拿药，去给他看病，那不是钱了，那不要钱了。父母要吃吧，你父母要吃吧，要穿吧，要喝吧，那不是钱了。然后呢？然后他就每天给我打电话发牢骚，无缘无故的问我，一会儿你在什么地方啊？和什么人在一起啊？干嘛呀？你管我这些干嘛？烦不烦？这个，你又不是我女朋友，管我干嘛啊？你又开始无理取闹了。要不就是抱怨我父亲什么态度不好啊，脾气不好。那病人脾气能好吗？你生病的时候体谅体谅我呀！你怎么能这样？你就不能体谅我吗？我照顾你父亲这么久，我给你发牢骚不可以啊？可以。你是我男朋友，我发牢骚不行吗？别，我们不是什么男女关系啊！别乱说。你胡扯吧，你就啊！我告诉你，你就扯吧，你就编吧你。按您的说法，他就是一个老同学，你把他雇佣到了家里，是吧？对。好吧。你是认为你们俩发生了关系，是吧？什么叫我是这么认为呀？因为这是事实。因为他不承认嘛。你说你们俩发生了关系，行了吧？好厉害！他现在跟我说，就是把我当保姆一样这样请到。那我请问你，保姆有这样子当的吗？不是，你今天来的目的是什么呀？让他给我个说法。他为什么不理我？为什么不见我？他没跟我说清楚，就不见了，人间蒸发一样，就完全就消失了。你说你不愿意服侍我的父亲，我就把我表姐叫来，对不对？直到现在都是我表姐在照顾我的父亲，你就该干嘛干嘛去。说实话，我也不亏欠你，每个月我给了工资的，对不对？你们俩到底是什么关系？恋人关系？不是。是。是还是不是？不是。朋友关系。
有这样的朋友吗？啊，朋友免费到你们家去照顾你父母，很正常啊，好朋友之间帮帮忙很正常啊。你问问在座嘉宾，谁愿意呀？谁愿意免费跑到你家里去啊？我们不就是一同校的校友吗？我们凭什么跑到你家里去？给钱呢？你给什么钱呢？给谁钱呢？你给我吗？我让你在我家里住啊！哪里了？我用你在外面建房子不是700-800吗？我把钱用谁身上了？我用在我身上吗？我买吃的买穿的了吗？每个月你自己父母的生活费和医药费都不够，你真的好意思说你？好，你还有脸没脸的你？你照顾了父亲，我很感谢你，行吗？一句感谢就行了是吧？你把我当什么？你以后有什么困难你可以找我。别以后就现在了，先把钱结了吧。那个，你们重庆保姆1个月多少钱呀？伺候老人的？如果说男方给的这3000块钱是给他的让照顾父母的话，这是差不多可能就这个价钱。但是如果说又要让照顾父母，又要让腾出来的钱给女方工资的话，那是完全不就是说照顾的老人的保姆，现在重庆是1个月3000是吗？3000多吧，而且是看1个老人还是2个老人？2个老人是多少钱？4-5千吧，需要。好，我们先听着啊，我先把一些基本事实得捋清楚，要不然这事儿很难解。您照顾了几个月啊？我照顾了将近1年。1年12个月，6万。你给他6万块钱吧。我每个月给了他3000。不，你。我又不是到他们家当保姆的，谁要他保姆钱呢？啊，对。你要什么说法？我们2个是谈恋爱的关系，我到你们家，你说走就走，你都给我一个交代吧。你为什么走？为什么不理我？为什么离开？你瞒着我说你没有离婚。我没有瞒着你，就是因为这个事儿，你还在网上跟我查了律师，你说咨询一下律师，这怎么回事？怎么分财产？你不记得了吗？你装傻吧你？他还参与到你的离婚里头了。因为我当时不知道该怎么办，所以我才回重庆。我想换一个思路，他给我你研究了，给我上网说查了的。朋友之间你还不承认？互相提点主意。那你承认了没有？有没有说？你知不知道是我跟你说的，还是你说的在电话里面听见的？就是电话里听见以后你才这么说的。你再编。你给人一说法吧，你们到底是朋友还是男女朋友？本来是可以发展成男女朋友哦，但是因为他没有离婚，我觉得没有那个必要，因为我也没有结过婚。而且他这种性格我肯定受不了。现在越来越像一个侦探节目，所以证据显得很重要。来，你先让我看一下他的离婚证是吧？哎呦，还真是，离婚证上面写的是2012年的1月31号，确实离异了啊。你是什么时候走的？是他离婚之后你就走了？是之后的。对啊，你这个就不合逻辑了，兄弟。他离了，你说你想跟他分开是因为他没离婚。他在2012年的1月31号已经离了婚了，你干嘛还走啊？你走的时间按他的说法是在1个月前呀。如果我们倒到1个月前的话，也就是说他离婚已经接近半年了，你为什么还走呢？你告诉我，你们俩到底是男女朋友还是朋友？我们之间到底是男女朋友还是朋友？朋友。对，我也想知道。朋友，我们之间做朋友可以，做男女朋友曾经有没有做过男女朋友？没有。你还撒谎是吧？你还编是吧？没有是吧？本来就没有的。我们2个住在一起这么久了，你还没有是吧？我告诉你，就你那我的身上的胎记，我每一个字每一个包我都知道。我身上没什么胎记。你还说没有？别瞎说你。你还说是吧？就你那肚脐眼下面有个刺，你知不知道？要不要拿出来看看？拿出来看看。这算。拿出来这个，你看看，你个骗子，神经病！包吃。神经病！这么泼呀？你就直接把他的这个也给撕了是吧？他真是骗子！不是你骗子，咱得揭穿他。你这么一弄，他不是跑了吗？把人姑娘难受了，你帮着劝劝。我觉得吧，他们俩的关键问题就是2个人的认识根本就不一样。女方认为是男女朋友，男方根本就不承认，这是最大的问题。人家男方就吃干抹净，就不想承认了啊！够火爆的，姑娘，你先去歇一会儿，歇会儿吧。好吧，你们把他带着歇一会儿吧。
怎么了？我知道了。那你先把女孩子带回去好不好？歇一下。那现在事实已经基本清楚了，没有冲突是不可能看到事实的。如果刚才没有他那一下，可能很多问题我们还在这儿纠缠不清，靠我们自己的判断，可能还不能服人。刚才编导上来就跟我说了一段话，那基本这件事情就判断出来了。男方说了，如果再请他上来，他只跟女孩子谈怎么处理，不再扯那些事情了，那我们都应该明白是怎么回事了吧？那这个男女朋友关系是不是就确立了？看来男方就像陆老师刚才开玩笑所说的那样，叫吃干抹净了就要分手。那么女孩子要的是什么？我想尊严是一方面，也许还有一点点希望吧。不知道这小子怎么花言巧语的，我也不想跟他对话。现在我心情也老不平静的。就拉倒吧，我觉得啊，是吧？就拉倒了，是吧？对，没什么意思。对，所以我觉得这样，我也不再请他了。像这位男士呢，典型的就是无情无义无耻的一个白眼狼。那其实这也是给所有的那些我们的着急把自己找到一个婚姻归宿的这些女孩们的一个警钟。我对那个女孩最想说的是，别那么着急先奉献自己，应该先把自己安顿好，从各方面让自己独立起来之后，然后再去踏踏实实的找一份真爱。那姑娘虽然一开始我被赵老师揭穿她撒谎，但后来发现她其实真的蛮可怜。你像她刚离婚，然后遇到了一个男人，然后这个男人可能花言巧语跟她说了很多，然后这个女的就没想什么，就直接就奔重庆去照顾她父母，一照顾就照顾1年，吃干抹净，然后就完全不管，自个儿就走了。这个男人很明显外面就是在寻花问柳，这个女人连备胎都算不上，在他眼里面只能算是不用钱的小保姆。但是女人的便宜有那么好占吗？没那么好占，真的没那么好。为什么？因为女人是付出自己心的。你付出了这个感情之后，她不是跑来跟你说我要你多少钱或怎么样，她要的是你还回她这段感情。所以她今天才会有那么泼辣这样的表现，所以她才会有那么一次一次的撒谎。因此我们常说，在看似不合理的一些现象的背后，其实都有一些非常合理的动因。是。那我们现在就马上能够理解为什么在那个现场他会说，对，父母双亡。对，那个愤恨有多大？对。对。为什么我看他其实他不是去撕拽他的衣服，他实际是要把他那个头套就要拿掉。对，他是想让这个男人的真面目在这个屏幕上曝光。撕破他的面具。对，撕下来。我说这两个人呢，是一山更比一山高啊，一人更比一人狠。你敢逃，我就说你父母都死了。其实人在绝望的时候啊，千万不能拿手就乱捞救命绳子，是吧？很有可能你一捞就捞的一根你所认为的最后的一根稻草，结果成为你最后的一把刀。就像这个女生本来就特别的绝望，突然之间偶遇校友，又相见恨晚，义无同眠，本来想议论婚嫁，结果就成一保姆。所以说啊，很多情况之下，你说这种狼不骗那样的羊，它骗什么样的羊呢？肯定是有自身的问题。所以说，如果自己能够立场坚定，能够清清白白的结束一段婚姻，然后再清清白白的开始自己的下一段幸福，这样的狼又从什么地方能够切入到你的生活当中来呢？我们会发现，所有的这个骗术的背后都有这个问题。如果你不贪婪或者贪小便宜的话，没有人会上当。其实他的贪婪就在于说，我的这段婚姻没了，突然那个同学出现了，10几年的变化人都不了解，他怎么就会把自己给出去了呢？每一个人在给的时候实际还是想要的。所以也要提醒大家，在情感当中，1忌吃，2忌贪，犯了这2点，刚才的情况大家也看到了。我这还想加一句，不光是像这样的婚姻，其实在生活当中，对于处男女朋友来说，要警戒女孩一点：当初给的有多么贱，今后走的就有多么苦。实际说白了，就是在爱情当中要学会适当的给予，而不是跪着给。大家都平静一下啊！接下来我们要看到的是